看到天真活泼的小女孩饱受战乱之苦，孩子们都感同身受。她看起来害怕吗？头发也掉了，整身脏兮兮，真的是你们要的吗？那你看到爆炸了，你觉得怎样？很怕。到最后结束的之前，你还有做什么？冬钱。妈妈给你那个钱要做什么的呢？帮助苦难人。为什么你要帮助苦难人？因为等他们有东西吃，把钱放进那个竹筒，这样子可以帮助苦难人，因为他们没有食物吃，他什么都没有。让孩子了解，灾难啊，其实随时都会发生。那如何消灭灾难，就是一人一善啊。那每一个人一点一滴的爱心啊，汇聚起来呢，就会变成很大的善念啊，就可以祝福这个世界不要有灾难。从小开始就启发他们的善念，那这个善的种子呢，就在他们心里。做好事不能少我一人。孩子们除了自己慷慨解囊，也要家长们一起来做好事。付你的一份爱心，好，来去帮助苦难人。好，很感动啊，这样小小孩子很有爱心，他会也跟其他的家长一起摸啊，然后他也知道这个钱是去帮助苦难人，这样可以启发他们的爱心，他们长大了就会去做好事了。虽然是一点点心意啦，可是他们小孩子就觉得做这件事情可以有这么大的一个愿景，远离灾难，虽然只是一个这样小的动作啦，所以我觉得是很有意义啊。人小志大的孩子们诚心祈祷，祈愿世间无灾无难，少一些贫穷，多一份助人的力量，共同打造一个充满爱心的祥和社会。大爱新闻真善美之工马来西亚报道。新闻焦点。